头2天改行卖水果那个老板的日立240-3G 发走以后啊，有很多人发私信问我说多少成交的，其实已经没意义了，因为你已经没机会了，对吧？好的挖机就相当于一个姑娘，你喜欢，别人也喜欢，下手早了是你老婆，下手晚了你得叫嫂子，对吧？有7分满意你就可以下手了，因为毕竟十全十美的样子，你钱不够。我身后这台日立240-3，09年极品车，怠速之车，单边行走轻松搞定。肯定有人会说你这台车漏不漏油啊？这台车如果漏油，车白送啊！新机状态，性能飞机，有喜欢的铁岭试车看车，欢迎大家。